现在就交由公海马来看顾。母海马可以再开始制造下一批卵。3周后，公海马的怀卵期将近结束，它的身体开始收缩，并慢慢增加强度。然后释出下一代。很多鱼类都是卵胎生，但只有海马是由雄性负责生子。小海马的身长约10毫米，已经完全长成，准备展开自己的人生。每只都是父母的迷你版。这只公海马透过怀卵成为它们的父亲，以卵胎生的形式分娩，也让小海马有绝佳的生存机会。这边的摆设从10几年前到现在都没有变过，你不觉得很酷吗？我们真的来过这里哦。然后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没有骗你们，真的是因为车祸嘛。知道吗？有时候我吃红色的药，会看见自己变成蝴蝶，然后飞离这个世界。别走！软剧团以90年代经济起飞的台湾为背景，抽取台湾5大奇案的故事元素，在一栋住商混合大楼里展演一段段既是前因也是后果的故事。公视表演厅、十殿、轮回道，最值得期待的创新时尚歌子戏，跨界顶尖团队，制作人唐美云，艺术总监吴念真，导演柯一正、吴定谦、李忠，一间冥界的5星客栈，要怎么替往生的客人化解遗憾？来哦，大家进来啉汤哦，头脑去投胎转世哦。